喜欢我呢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呢，从小就是天津卫的娃娃。没错，我呢，没错，他呢，从小也是天津卫的蛤蟆。对了，蛤蟆。他就是小时候身体不好，身上总爱起那个咯咯什么的，那就爱起那个。我还是癞蛤蟆啊！他就住在海河里边。谁呀？我住在海河边上。对，有时河里边待着累了，有时候也到岸上歇会儿吧。好嘛，非得给我说瓷实了，就是蛤蟆。我说什么了？你说我是蛤蟆，应该是娃娃。哎，激动嘛，激动着不知道的那个说什么好了啊，是不是啊？但是虽然我们跟观众都是老朋友了啊，但是呢，有必要的做一下自我介绍啊。那是，你看我就是刘亚金。我呢，这个由于特别高兴吧，我真的不知道给大家表演什么好了。哎，你说这么说，今天我们两个人大家表演哪段啊？你等会儿再表演吧。怎么？你介绍完你了，没介绍我呀？我自己介绍啊。行行行，好吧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我是相声。你说到自己的名字的时候，你得抖丹田呐，嗓门洪亮啊，你得这么说呀，对不对？啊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我是相声。我说你说明你得口齿清楚，让最后一排你得听得清楚，是不是？要不观众你不知道你是谁，记不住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对对，来说。啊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你说出名字来之后呢，顺便在你们家排行老几也得说清楚，要不然观众你不知道是谁，不知道你行老几啊，是不是？你算老几？你算老几呀、啊？你。这不你，人家得知道你算老几呀、啊，是不是？你算老几呀、啊？啊，谢谢。但是我自己再说一下，行不行？好好好好啊！你告诉你我，你不能太说多了，说多了有时候也招人讨厌。你才招人讨厌了，我告诉你，没完没。我叫王红，王红，王红，王红。气死我了！朋友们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状况吗？什么状况？这就充分的显示他身体还比较健康啊！一沾自己的名字啊，不加思索，脱口而出，张嘴就来，你看，丝毫看不出老年痴呆的痕迹。你溜溜吧。你才老年痴呆了啊！哎，不，这，我王红，你这点不像话呀！咱们俩这么多年没有合作了，今天好容易在一起，你这一上来怎么有点人身攻击呀、啊？我还攻击你呀、啊？你让大家看见了吗？啊，你这一直跟我捣乱，我怎么？你说的对呀、啊，咱俩好不容易合作了，你得互相捧着点儿啊！你这人对对对，互相捧着点啊！哎，对对对，你看我们这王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俩人都是从小在一块儿，对对对，小学、中学。一直到1975年，我们两个人共同考入了天津曲艺团。说到曲艺团的培养，当然啊，他人家的后来呢，人就是当领导了。哎，这点算不算捧你？哎，算不算捧你？这叫捧我呀，是不是？哎，然后这个曲协的秘书长，是不是？反正当官了。至于这个相声嘛，哎，还别说，前年呢，曾经呢，他也朗诵过一段相声。啊，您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朗诵这相声？什么叫朗诵一段相声？朗诵一段相声你不明白啊？没明白。人家有包袱那叫相声，没包袱的那不叫朗诵吗？你溜达溜达溜吧，你客气，我告诉你，你这绕着弯的说我呀？怎么了？你是比我强啊？又拍电影，又拍小品，还演电视剧啊？哎呦，还当导演。也别说，您除了相声没说好，在其他领域发展上也不怎么样啊。